美国总统特朗普批评中国以及欧洲在贸易上占美国的便宜，而他将要改变现状。详情请美国之音白宫记者黄耀毅为我们介绍。耀毅，是的，乔丹，特朗普总统呢在之前就已经在椭圆形办公室当中说过了，美中双方的贸易代表呢已经借由电话开始这个进行贸易的谈判。那么之后呢，白宫的首席经济顾问库德洛也证实了这项消息的说法。那么在星期五今天呢，这个特朗普总统在离开白宫前往新泽西州的高尔夫球场休假之前，他也再度的对记者们表示了对于美中贸易谈判之间的看法。我们来看一下特朗普总统今天在白宫怎么说。所以讲到中国，我们会看看事态如何发展。我们正在跟他们协商，他们想要达成一个协议，但我们本来已经谈好了一个协议，是他们打破协议的，他们不应该打破协议。我想如果可以重来一遍，他们不会那样做。现在我们对他们施加了很多的关税，如果我们想要的话，还可以加征更多关税，但中国打破了那个协议。我们正在跟他们协商，看看事态要如何发展。是的，除此之外呢，特朗普总统也批评欧洲，说呢，欧洲跟中国一样，也都在占美国的便宜。我们看一下特朗普总统今天在白宫针对欧洲是怎么说的。美国不会在贸易上被欧洲击垮，欧洲在贸易上击垮了我们。现在我们正在改变这个情况，之后欧洲又害惨了我们，因为我们保卫欧洲，因此损失了大量的金钱，所以我们在贸易上以及军事上都蒙受了损失。奥巴马总统以及拜登副总统什么都不懂，他们被中国、被北约、被每一个与他们做生意的国家占尽了便宜。是，当然，特朗普总统之前曾经多次说过对北约的这个承诺，希望呢北约国家能够多花一点钱。那么同时呢，也批评欧洲的某些国家对于美国的关税措施是不公平的。那么今天呢，他再度的对于欧洲、对美国与美国之间的贸易关系提出了批评，是否接下来将会针对欧盟以及其他的这个欧洲的国家的这个关税，或者是贸易协定，以及这个对北约的承诺会有所改变，那也是许多外界人士所关注的。那么此外呢，根据这个白宫首席经济顾问库德洛的说法呢，美中贸易的代表将会在下个星期来进行正式的会面。不过呢，当时现在还没有确定说会在哪个地方做这个最后的协商。乔战，好的，感谢耀毅从白宫发来的连线报道。